对不对？所以因为这里要用怎么样？be 动词加过去分词，所以用 caught，are caught。老师，您再说说这个 device 吧，它是不是也有设备的意思？OK，device，这里是动词，这里是动词。OK，你所说的名词，OK，这是一个设，比如说设置，说什么东西的设置，它的名词，OK，这个是 device，对不对？两个不一样，一个是 C，一个是 SE。device 是指那个动词，device 是指我们的比如说什么。什么设计出来的东西叫 device？这里有什么设置？我们门口设了一个刷卡的设置，这是一个 device，对不对？device，OK。我们这个地方进来，通通都要扫你的瞳孔，扫你的瞳孔，这是一个设备，一个设置叫 device。装置，装置设置，yeah，very 装置，good。我们装所有置，进来哎的都呦，要扫你的虹膜、你的瞳孔，哇，好像科技片一样啊！你进来都要扫你的指纹，这样子叫 device。OK，我这里有一个设置，是专门抖音网红在那里特别的照相机，这一照可以照我后面365度的啊，这个叫做特殊的装置 device。我记不大清了，好像是不是有一个单词叫建议，也是 device 啊，还是这个单词吗？不是，你 Advice，advice，advice，讲的是 advice，对 advice。建议，yeah，给人家出主意，advice，OK，好。就是这个 device and equipment and instrument，这个要分开。对，通常比较大型的，OK，比较大型的，比如说什么 instrument 上很难仪讲这器个东西很难 instrument。，instrument 就是对，可仪是器。instrument，比如说像乐器类的 musical music instrument，musical instrument，instrument 这个是乐器，对不对？所以 device 通常都是必须很够特别。所以现在几乎 device 就是指特殊的高科技的东西，特殊的一个设置。装比如置，说，我这里有一个小装置，你一定要刷卡，你才能进去。你不刷卡，那个门就不会打开。这是一个特殊的设置，对吧？OK，特殊的装置。OK，还有那我这台电脑，每个人上来一定要先输自己的密码，这也是一个设置。你不输密码，你就不能用我们公司的电脑，对吧？我们还有一个设置。防止你把所有公司内部的信息往外发送，所以永远不可以连接你个人的邮箱。假设啊，假设有这么个东西，只准连接公司内部的邮箱。如果你有工作，一般情形下不让你带回家做。如果真有必要，你要经过审核，经过跟你的主管批准了，给你一个特殊的密码，你才能够作用。那很多公司的系统是禁止你从公司以外的系统去进入的，绝对不进，就是不让你从家里的电脑没办法连接上我公司内部的主机，这是一个 device，OK？Yeah, of course. That's the rules and regulations in the company. 对，没错。哎，老师，这个10章13节十章，Chapter 十三 10 and 节。